拉玛继续开车神龙摆尾，直接将一名喽啰撞进墙里。见车子故障发动不了，拉玛只能下车徒手肉搏，但他很快就解决了战斗，并杀上了楼。而此时，拉坤正在楼上厕所清洗他爹的鲜血，支付擦手小费时，拉坤在钱包里发现了监听器。来到大厅，白卡正和政府高官谈生意，目中无人的高官还嘲讽了拉坤一句，说他是配角。这时，拉玛打上楼的消息传到了白卡耳中，白卡立马招呼所有大将前去应对。无意间，他碰掉了拐杖，伸手去捡时，被拉坤看到了纹身。回忆起当初抹脖子的时候，刺客手上也有同样的纹身。拉坤立马意识到是自己被耍了。另一边，一路打上楼的拉玛很快碰到锤女棒男的阻拦，双方没有废话，直接开打。拉玛一挑二不落下风，将两人挨个虐一边后，拉玛抓住了锤女。